我能修，别忘了你老爸可是工程师啊。啊，我是怕你再修不好要给围裙妈妈骂。你瞎说什么，那不是骂，那是爱。走，快回家修洗衣机去。哎呀，怎么还没修好啊？人家造都造出来了。我们修了几天了？两天吧。洗衣机修好了，啊，围裙妈妈，洗衣机修好了，围裙妈妈真的修好了。开洗衣店了吧？啊！哎呀，开洗衣店可太好了，我们洗衣机正好坏了。小布熊也成邋遢大王了，拿去洗一洗吧。好。哎，快点！哎呀，我排这么后面，就是啊，帮我们修一下就好了。这么多人家的洗衣机都坏了，我会修，我刷不了。从明天开始，我和大头上门来帮你们修。太好了。修好了，你们真了不起！再见啊！别客气。谢谢你们啊！不用谢，不要客气。哎，大头师傅可真是个好孩子。阿姨再见，再见。哎呦，抓住他，快抓住他！哎呦，我一开他就乱蹦乱跳的，真可怕呀！哎，真好玩，快拿我们家的跟他换吧。围裙妈妈不答应了，那我们快把它修好，免得阿姨害怕。对，哎呀，老家伙稳重点，别蹦跶了啊！看，现在好多了吧？再乱跳，我把你当足球踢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修好了。哎呀，真的，你们真是神了，太谢谢你们了。谢谢啊，再见，再见。你星星只有九颗，还没有我们修的洗衣机多呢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变成大花脸，像个野狐狸？你看看你自己，不也和我一样像个野猫子吗？这么着，围裙妈妈会不会骂我们？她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围裙妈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哦，来了来了。啊！围裙妈妈，你可不能死啊！我和大头还没吃晚饭呢。围裙妈妈，不要死，我要吃饭。你们回来了，我去给你们做饭。大头儿子、小头爸爸吃饭了。哎呀，他们连澡也不洗，饭也不吃就睡着了。哎，看来是累坏了。